環境及生態局喺2026年1月公布數字，顯示香港溫室氣體排放量持續下降。2024年，香港嘅排放總量大約係3320萬公噸二氧化碳當量，比2023年下降3.6%。人均溫室氣體排放量下降至4.41公噸二氧化碳當量嘅新低點，較2023年下降3.5%。約係美國嘅1/4及歐盟嘅60%。碳強度則為每港元本地生產總值0.011千克二氧化碳當量，相比2023年大幅下降約6%。香港嘅溫室氣體排放量已經喺2014年達到峰，同2014年峰值比較，2024年嘅排放總量、人均排放量及碳強度分別下降約27%、30%及35%。按最新嘅溫室氣體排放清單，本地最大嘅3個排放源仍然係發電佔61%、運輸佔18%及廢物處理佔8%。隨住香港逐步以天然氣同零碳能源取代燃煤發電，推動電動車普及化，減少棄置都市固體廢物，以及增加使用回收堆填氣體嘅生產能源，呢3個排放源嘅溫室氣體排放量比較2023年分別下降3.5%、3.7%同埋9%。廢物處理嘅溫室氣體排放量減幅尤為顯著，主因係喺堆填區嘅都市固體廢物棄置量減少3.4%，以及用於生產能源嘅堆填氣體回收量增加近12%。